妹妹，这样不是环保。吃蛋糕要吃完才能第一名。妹妹。哎，这太阳真舒服啊！好不好吃？妹蛋糕。在家里晒太阳，一边晒太阳一边吃饭，真的很舒服啊。真幸福。那树上好多松果。好多松果啊。是的。去拿吧。那我们去赶集啊，去买点年货啊。去买。昨天赶集太人多了。买了好多烟花，这种就是那种网红的那种加特林烟花，买2个来试一下。这里就是我们前年还是去年放的那种采菊烟花，挺好看的。不要吗？看哪烟花？不要，他现在不要。这黑嘴巴是谁的？我的。是你的？是你的黑嘴巴吗？吃完饭放烟花，来喽！爸抱你，爸抱你，爸抱他。哇！哇塞，好漂亮哦！开始转喽！哇！哇塞！来，爸爸拉你，快！漂亮吗？好漂亮啊！仙女棒这个叫。一边呢。对。哇塞！粗点。这味道我觉得，但是得不全部下完啊。大的给我啊！